我觉得森林北的脸啊，其实真的更加说明了有辨识度的美貌，其实都是元素混杂的矛盾特质。我整体看完了网上它所有的颜值素材，会发现它有那种美艳的五官细节和角度，有温柔的表情，有高致成熟的比例，有硬挺的骨骼结构，同时还会有狠厉沉静的神色。这个美貌啊，我觉得会出圈一点都不奇怪。没有汪峰，我们也会记住她，因为她太符合我们很久没有在网上看到过的美女的样子。什么样子呢？强烈的、聪明的、精致的，但是又没有太过于浮于表面修饰的。首先啊，她的这个骨骼结构必然是强烈的，发际线有美人尖，所以整体的趋势就收的比较窄。但是额骨极其嶙峋真容，薄薄的皮肤之下呢是明确的额骨结节，顶见于面，中司前骨。这种额头和面骨的链接一定是显富显贵的，而且呢，她的鼻骨还很纤细且有节儿，中庭长且周正，秩序感很强，所以呢也能看得出来是个狠角色。但是这么一看，她的下庭反而配的就相对弱了那么一点点，和凌厉的颧骨不同啊，她的下颌和下巴细弱且内收，增加了一点点娟秀。